太好看了，太过瘾，让你很满足，非常好看，值得一看再看，重重的敲击你的心脏，看完会觉得非常爽，非常精彩，非常好看，既过瘾又深刻，带来很多反思，看完非常激动，非常觉得很震撼，很震惊，完全没有无聊的时候，娱乐到最后一秒，雅俗共赏，忍不住笑不停，最好笑的喜剧片，意想不到，然后大吃一惊，太好笑，太感人，然后太震撼，非常错综复杂，充满意外，峰回路转，充满张力的惊悚片，想象不到的超展开，天哪，怎么会是这样子，非常非常天才一个导演，确实是说故事的高手，不能错过奉俊昊的每一颗镜头，非常非常多的创意，哇，一个巅峰之作，非常值得大家来看，很棒的杰作 Kissing， 我会再来看第二次，非常推荐寄生上流，6月28就要上映了，希望大家能够进戏院去感受这个力道，不看的话会后悔。